大家好，这里是护心木 TV， 我是阿护。在中国的网络空间里，鼓吹武统台湾的言论总是此起彼伏，喧嚣不绝。然而，近几年来，随着台湾企业及外资纷纷撤离大陆，许多曾慷慨激昂的小粉红却因失业在网上怨声载道。今天，一位曾在郑州富士康工作过的网友向本频道投稿，分享了他的亲身经历。我叫潘明，曾经在郑州富士康做生产线管理。那段时光是我人生中最复杂的一段岁月，既有对稳定生活的满足，也有对现实无常的愤怒。那时的富士康是郑州乃至河南的工业名片，厂区占地广阔，机器轰鸣不息，每天有数万名工人穿梭在生产线上。我的工作虽然辛苦，但收入稳定，公司制度严谨，甚至还提供了一些管理培训，让我一度觉得这份工作能让我在这座城市扎下根。然而，谁能想到，这样一家曾支撑无数家庭的企业，会在几年后成为社会风波的牺牲品，最终黯然撤离。而我也在这场变故中失去了生活的支点。刚进富士康时，我对这份工作充满期待。那时的郑州富士康厂区正处于鼎盛时期，每天卡车川流不息地运送物料，生产线24小时运转，生产苹果手机的订单多到排不过来。我负责管理一条组装线，带着几十号人，日夜盯着生产进度和质量。虽然加班是常态，压力大到有时连饭都顾不上吃，但每个月到手的工资让我觉得一切都值得。相比老家的农村生活，这份工作让我有了底气，甚至攒钱在郑州买了套小房子。厂里的工友大多和我一样，来自河南的乡镇或周边省份，他们靠这份工作盖了新房，供孩子读书。记得有个老乡曾拍着我的肩膀说：“老潘，要不是富士康，我家现在可能还在漏雨的土房子里住着。”那时候，我们都觉得只要努力干下去，日子会越来越好。富士康对郑州的意义不言而喻，厂区直接雇佣了10几万人，间接带动的就业机会更多。周边的小饭馆、便利店、出租屋全都靠着工人们的消费红火起来。政府也常把富士康当作招商引资的标杆，逢会必提它的税收贡献。厂里的管理虽然严格，但效率极高，全球供应链的订单源源不断。那时的我从没想过这样一家企业会有一天离开中国，更没想过自己会成为这场离去的见证者。然而，事情在后来开始变了味。那几年，网上关于武统台湾的言论突然多了起来，铺天盖地的宣传让许多人对台湾企业产生了敌意。富士康作为台资企业的代表，首当其冲成了靶子。厂区附近的墙上开始出现涂鸦，有人用红漆写下“台独滚出去”之类的话，甚至还有人半夜往厂门口扔垃圾、砸玻璃。起初，我们以为这只是少数极端分子的闹剧，但渐渐的，这种敌意从网上蔓延到了现实。一些自称爱国的小粉红开始在厂区外聚集，举着标牌喊口号，指责富士康赚大陆的钱，支持台独。我们这些普通员工看着这些场景，心里既愤怒又无奈。富士康给郑州带来了多少就业岗位，交了多少税，这些人看不到吗？更糟糕的是，这种社会氛围得到了某些官方的默许，甚至推波助澜。地方上一些小官员在公开场合含沙射影，说台资企业剥削大陆工人是血汗工厂。这些言论像一把刀，割开了企业和员工之间的信任。我记得有一次部门会议上，台级主管忍不住站起来反驳：“我们来这里投资建厂是为了双赢，不是来当敌人的。”他的声音里带着颤抖，可底下没人敢接话。我们都知道，这种指责不是冲着个人，而是整个大环境在变。在近几年，外部压力接连袭来，中美贸易战愈演愈烈，美国对电子产品加征关税，富士康的订单受到直接冲击。利润被大幅压缩，公司高层开始频频开会，气氛一天比一天紧张。我们这些中层管理隐约听说，公司在考虑把部分生产线迁到东南亚，但没人敢相信这会真的发生。那时的生产线还在满负荷运转，工人们虽然抱怨加班，却也习惯了这种忙碌的节奏。
可到了2020年初，新冠疫情成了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，供应链中断，订单骤减，再加上国内对台资企业的敌意日益加剧，富士康终于做出了决定，撤离。我清楚地记得那个宣布的日子。去年夏天，厂区会议室里挤满了人，高层宣布部分生产线将迁往越南和泰国，郑州的规模要大幅缩减。底下顿时炸开了锅，有人喊着这不公平，有人低声咒骂政策，还有人默默流泪。我站在人群中，手里攥着工牌，只觉得脑子一片空白。没过几个月，撤离计划开始实施。机器被拆卸打包，运往东南亚的新厂房，曾经灯火通明的车间渐渐暗了下来。叉车停在角落里生锈，生产线上的喧嚣变成了死寂。工人们被分批叫去领补偿金，我也在那年秋天收到了解聘通知。那一刻，我盯着手里的纸，上面冰冷的数字让我意识到，这份曾代表希望的工作真的结束了。失业后的日子并不好过。我试图在郑州找类似的管理工作，可大多数企业要么不招人，要么工资低得可怜。富士康撤离后，当地经济像是被抽走了灵魂。厂区周边的饭馆关了一半，街上冷冷清清，连房租都跌了不少。那些依赖富士康的供应商和小厂也纷纷倒闭，产业链像多米诺骨牌一样接连崩塌。我认识一个开货运公司的朋友，他告诉我，自从富士康走后，他的车队有一半都停了工，只能靠跑灵活勉强维持。更让我愤怒的是，这一切本可以避免。富士康的撤离不是因为他经营不善，而是因为政策和社会氛围把他逼走了。那些年，政府一边喊着对外开放，一边却用宣传煽动对台资的敌意，把企业推向绝路。小粉红们在网上骂得欢，可当工厂真的关门，他们才开始后悔。有个以前常在厂门口闹事的年轻人，后来在网上发帖说，早知道不该赶走富士康，现在连饭碗都没了。可这早知道有什么用呢？富士康的离开让我看清了很多事。中国制造业看似庞大，但底子并不扎实。台资企业带来的不仅是资金，还有先进的技术和管理经验。他们走了，留下的空白不是随便哪家内资企业都能填上的。我听说政府后来想扶持本地企业接盘，可那些企业要么技术不行，要么只顾低价竞争，连产品质量都保不住。结果呢？订单流失得更快，产业链断了不说，连中国制造的名声都受了影响。更深层次的问题在于制度，一个容不下多样性的体制，注定会自食恶果。那些年，宣传把台资企业妖魔化，让民众以为赶走他们就能自力更生。可现实是，经济不是喊口号就能撑起来的。富士康走了，税收没了，就业没了，连带着整个社区的消费能力都垮了。地方政府财政吃紧，连路灯修缮的钱都拿不出，更别提什么基础设施建设。那些失业的人，有的回了农村种地，有的挤到沿海城市打零工，整个社会的活力被一点点耗尽。现在我靠跑外卖维持生计，每天骑着电动车穿梭在郑州的街头，看着那些空荡荡的工业园区，心里五味杂陈。我怀念在富士康的日子，不是因为它有多轻松，而是因为它给了我一种踏实感。那段岁月让我明白，经济的发展离不开开放和包容。可惜，这个道理我们是用沉重的代价换来的。一个被偏见和短视政策绑架的社会，终归留不住希望。我不知道未来会怎样，但我知道那扇曾经敞开的门已经被中国人自己关上了。